导演，刘文，您怎么来了？我们刚才呢商量了一下，今天的雨呢还下得稳定了，也符合呢余家变故的那场雨戏的气氛。如果没什么问题，待会儿把这场戏拍了，也省了一场人工降雨。怎么，不方便啊？哦，没有，我刚刚在担心词儿还没背好。不过，下午拍的话，早上就够我准备的了。好的，你准备一下，一会儿咱们就拍，好不好？好。公主，真没事？没事儿。好，明薇，可以换衣服了。好。公主，来，臣帮你。谢谢。怎么偏偏是今天拍雨戏啊？吃个止疼片吧。咔！王毅，你第一天拍戏啊？你乱动什么呀？对不起啊，导演，我刚才真是太投入了。哎，但是我感觉这个时候一定要上前走一步的，给足这种压迫感。您觉得呢？好，哎，摄影师啊，注意演员位置啊，别挡着啊。再见。好的，导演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了。打扰了。导演，您讲戏吧。这场戏呢，目前尚欠缺点火候，主要的问题呢，还在明薇身上。明薇，你扮演的这个余婉英呢，她这个阶段真是不经世事的一个大小姐，很单纯，也很稚嫩啊。她不是一个成熟的女人。虽然说她有反抗，但反抗的力度不能强烈。我觉得在她身上呢，多一些受气无奈的感受，会更好，能让观众呢，更加能够同情她。导演，我有一些想法。那你说说。您刚刚说要塑造一个受气的傻白甜女性主人公，但其实这种人设当下已经过时了。而现在观众更喜欢看的是有力量、有主见的女性，要爽感。咱们是不是也得与时俱进？我赞同陈章的说法。依我看，下一场戏女主角应该当场报仇，让高高在上的继母狼狈不堪，观众才会神清气爽。对啊，导演，收视率在这个点肯定爆涨。没想到廷州对影视创作还有很深的见地啊！
这是红糖水。知道公主肚子疼，我事先让小赵准备了。公主，公主，再喝一口。公主，暖点了吗？